大家好啊，开始我们的这个第7节。今天我们还是这个电子元器件之电阻。回顾一下，我们昨天这个讲的是电容啊，电容的这个认知、测试、作用。那我们这个电阻呢，一样，它也需要有这么一套的东西。首先我们还是从这个书本里面去看一些文字性的东西，然后再去看实物，然后再去看点位图、原理图，以及了解它的这个特性。上面的这个不用管。然后这儿写了一个电，然后呢，我也后面要跟着一个这个电阻。那它的一个定义是什么呢？就是通常啊，我们把阻碍电流流动的器件称之为电阻器，方便呢把它称之为电阻。这个东西呢，就相当于打个比方啊，我们有一根自来水管啊，这个自来水管呢，本身在购买的新的时候，它呢是畅通无阻的，对吧？你这个铁的这个自来水管，你说用了10年8年之后呢，你会发现它的水流它不比以前了，为什么呢？因为它生铁锈了，所以说它里面就会对水有阻碍的作用，那么那就称为水阻啊。那我们呢是对电流动有阻碍的器件，给它称之为电阻。说白了就是阻碍电流通过，起到什么作用呢？起到限流等等的一些作用。电阻和其他的一样，那它呢会有一个称理啊，这就是它的姓啥。电阻在电路中啊以2表示啊，也就是说我们可能会见到的就是21201、212等等啊。然后这个地方可以看一下，就是它的这个外观还是一样啊，电阻以2表示，然后呢，电阻的这个颜色啊，电容我们也说了一下，它是这个浅褐色，电阻它这个颜色啊，它外观啊，就是朝我们正面，我们人能够见得着的这一面，那它是这个黑色啊，然后呢，它的这个两端呢是银色，因为它是要用来焊接的嘛，啊，肚皮呢是白色啊，然后它呈什么状呢？呈扁平。那我们昨天讲的这个电容啊，我们把它焊下来了之后，它的截面是这么一个正方形的啊。那我们今天的这个电阻呢，它是相当于在原有的这个电容啊，给它削掉一半啊，只有一半呈扁平的状态啊，这个就是我们电阻的一个外观颜色方面去怎么去分辨它。然后我们接着往下看，电阻呢，它也有它的这个单位，电阻的这个单位呢，通常以这个欧姆，中文、英文来表示。当然，这个地方有一个定义，就是一段电路中两端的电压为1伏，通过的电流为1安时，表示这个电阻就为1欧姆啊。这个我们现在在这儿呢，不用去做计算，以后这些东西也用不着啊。那手机中常用的一些电阻啊，比如说这一个0.00欧姆，0.000啊，就表示没有阻碍能力，对不对？没有阻碍能力啊，没阻碍能力。然后再往上呢，
它就有10欧姆啊，10欧姆其实都是已经非常非常小了，61.9，然后1000，那么这儿呢标注的一个1K 啊，1K 我们要知道它有一个换算单位啊，欧姆的换算单位，欧姆是最小的，它不像我们电容法拉呢就比较大，我们的这个标称呢它比较小，欧姆呢是1K 等于1000欧姆，所以说它的这个换算单位呢是以这个千为计算单位，然后再往上1兆等于多少呢？1000千欧姆。我们手机里面常用的这个单位呢就是2个啊，会比较常用的就是这个欧姆和这个什么呢千欧，兆欧级别的呢就运用的非常非常少了哈，它太大了。然后手机常用里面 2.2K、4.02K、4.7K 多少，回头呢我们可以去看它运用在，比如说我再往上大的可能就是 220K 啊，这个更大的也有 398K 等等的，数值越大证明阻碍的能力就越强啊。这里阻碍电流流动的器件，我们这里要有一个这个概念，值小，阻碍的能力就小啊，这个是成正比的，值越大阻力呢就大，这就跟我们一块石头啊，石头小呢它对水流的阻碍能力就小，石头大呢它对这个水流的阻碍能力就大啊，就这个意思了。然后我们紧接着看这个电阻啊，有2种标称，我们还去这里回顾一下这个电容啊，电容的一个标称是什么呢？这个时候你在学电阻，你马上要想起电容。电容啊，它在我们的主板里面的符号是这样的啊，这样的。然后我们电阻的这个符号呢，2种第一种呢就是标准不一样啊，这种呢你看两端是连接线，中间呢就表示我们这个电阻，有是一个四方形长方形的标注方法，那还有一个呢就是这个欧美标的一种标注方法。这里呢大家注意它是直的啊，因为我们后面还要学习这个电感，电感呢它也是以这样画，但是呢电感它是半圆的这种状态啊，所以说这2个东西啊我们不要这个搞混淆了。然后紧接着呢我们需要了解的就是到实物的这个主板里面去看一看电容电阻啊它长什么样，怎么去测量，以及判断它的这个好坏。接下来就是测量，观察测量。我们拿到什么板，只要是电路板上面都有这些电子元器件，所以说我们拿到任何的板呢都要能识别什么东西它是电阻我们从这几个不同的这个板上面来了解这个电阻就是我们一眼能够通过这个外观就能知道它就是一颗电阻。根据我们刚刚所测的这个特性它的这个外观是什么颜色，然后我们在显微镜底下看一看。你看我这里有一个这个小板上面呢这儿我们的和我们键面的这一面它是黑色，中间是黑色，两端它要焊接在主板上面，所以说它跟锡的颜色是一样的。然后呢它的这个状态呢是呈扁平的我把它拿下来吧，一会儿我拿一个手机的再拿一个手机的。它这个就比我们手机里面的这个粗糙很多你看镀皮是白色的，两端是这个银色，然后呢
它的这个体积它是呈扁平状的，所以说基本上我们看到了这个外观就能够一眼就能够分辨出来它的这个是电阻，然后它的这个身上也写的这个201，也是它的一个阻值的大小。好，我们给它放回去。然后我们再看一下这一块板上面呢，这一块板上面的这个就比较明显了哈。这个由于它这个电阻比较大，你看它直接写在它的身上2010，然后它在我们的这个板上面呢标注的是25，25呢就是代表是第5颗电阻，这么来理解就可以了。然后剩下的我们看这个电阻还是比较多的，对吧？23、22、24、20、28以及下面的所以电阻在我们的这个电路中啊运用的还是比较广泛的。然后最后呢就是我们的这个手机主板，手机主板昨天我们讲的这个电容，你看到处都是电容，然后我们今天看这个电阻它的个头啊就比较小，看在这个小凹槽里面，我给它放大，好，放大之后你们看这个列子点的这个地方，它的电阻明显比这个个头的电容的个头要小很多，中间是黑色，两端呢是银色，翻过来的话肚皮呢就是白色。当然这个电阻呢接下来我们要对它进行这个测量以及电阻的这个安装。0.997千欧，其实这种呢电阻你看它是个0.997，那我们刚才测的这个位置我们要来从点位图里面看它是一个什么状态啊。那这时候我们切换到点位图，期待我们刚测的这一个电阻，看一下在什么地方啊。一一对应就可以了啊。小电源上去，这换一个板，我们测一下小电源旁边的这么一颗电阻啊，这一颗电阻戳在它两头，然后显示的是99.1千欧，99.1啊。23吧，99.1千欧。那我们回到这个图纸里面，我们把刚刚对应的这一颗电阻给它找出来我们要学会看，就在这个有一个4角的玻璃 IC 的旁边，应该这一颗电阻呢，它的名称叫什么呢？R5206所以我们针对这个测量呢，首先我们要知道一个东西，那就是这个电阻它的代码是 R5206 然后呢我们要知道这个电阻的一些参数，那我们就可以给它切换到原理图，切换到原理图把它进行放大，那 R5206 这个电阻它就来了。然后我们可以看 R5206 电阻在这里标注的是 100K我们测量的时候呢是 99.1 99.2， 它会有一定的这个误差，表也有一定误差，所以我们要学会看这个下面的这个参数， 100K 就是电阻的大小，阻值的大小，100K 就是它的阻值，就这个电阻的值。下面有一个1%，当然和电容一样，它也有个隐差值1%，隐差值。然后下面还有个32分之1W，
下面还有个32/1W，这个就是瓦这是它的一个功率，32/1瓦功率比较小功率。这些东西呢就可以不用刻意的去了解。然后下面还有一个它的这个封装，所谓的封装就是它的这个大小的意思比如说01、005就是它的个头的大小。当然还有这个其他的一些封装，比如说大的，它这个下面数字就大。但是我们实际在维修的时候呢，对于电阻来说，我们最关注的就是这个，就是它的组织的大小。因为我们在替换的时候呢，就要去寻找电阻的组织大小。刚看到了其实这一个它本身的这个标准是100K， 所以说这种测出来是99点几的，那我们通常也会认为它是属于正常的。然后紧接着呢，我们随便到哪个主板里面去测一测它的这个大小。好，接下来我们就是到点位图里面去看电阻在什么地方，然后原理图里面去对应。我们只要看到在原理图里面呈现的是2开头的23605，那么很明显电阻25910，电阻昨天学习的 C5905 电容，然后后面跟着一个 RF， 那么它就是属于信号部分的电容，下面跟着一个 RF 电阻，它也是属于信号部分的电阻。好，这边的5906、3604等等等等这些呢都是属于电阻5912、5803，这些都是电阻。然后在原理图里面都要学会看这个电阻25803，它属于信号部分的 1.43K 1%的稳差，然后呢32/1瓦的一个功率01、005的一个封装方式。电阻的名称、符号、单位、外观测量以及它的参数的分析。接下来我们要对电阻的其他的一些知识要有一些了解了，那就是关于电阻它的串并联的一个关系，我们要简单的了解一下。手机里面的这个电阻，我们要把它取下来进行串并联呢，比较麻烦，所以说呢，我们在这里就找了一些这个其他的一些电子产品里面的这个电阻一样的这个电阻就是外观它的这个功率不一样，它的组织大小基本上和我们都是通用的。我们首先我在这儿呢拿3个电阻出来有3个电阻，也不知道它的大小。然后3个电阻，我们先测一下这3个电阻的一个本身的大小的值。首先我们对这3个电阻测量一下。最下面一个76欧姆76欧姆很小69欧姆估计是一批的69欧姆不一批的。这里有一个 6.74 千欧，再找一个相对较大一点的。这里我们找到了一个75，这都是一批的好，我们就这3个，就这3个吧。3个电阻目前的这个大小呢这一个21它是75.0
，25，22呢是这个75欧姆，这是 K，23呢也大概是这个70欧姆左右。然后我们要了解一下这个电阻啊，它的一个串并联的一个关系啊，简单的了解一下就可以了。电阻不分方向，首尾相连，我们把它称之为串联。那说的意思呢，就是把我们的这个电阻啊这么拧起来，这么拧起来，这个就叫串联。串联它有一个关系，对不对？串联呢，那相当于是 R1， 测一下，这个时候大家不用看啊，我写一下就可以了。76欧姆，69欧姆，R1是76欧姆，那 R2呢是69欧姆，然后给它串联起来呢，那么两边这样测为多大呢？串联起来，当然这里就会有一个公式，就是 R1 加 R2 等于什么呢？ R 中，所以说下面呢就相当于是我们把它加起来，就是155左右啊，155左右。那我们来实际来测一下这个两端。140加起来有一定的误差啊，值越小误差它可能就会越大。143不到这个150啊，不到150哦，145啊，这个算术题这个算错了。这里刚刚加错了啊，是145，所以说它测出来是144点几，就是相对来说还是比较精准。这个怎么理解呢？你想一想，我们这么一根水管里面我先放了一个石头在这里面，它是不是有了一定的阻碍能力？那么我又给它放一个石头在里面，它是不是阻碍的能力就越变就越大了，对不对？所以说电阻在串联这种就是首尾相连啊，叫串联，越串就怎么样呢？就越大越串就越大。那么这里就比较简单了那比如说 1K 和 1K 串联，那么它就会变成 2K， 10K 和 100K 串联，那么它就会变成 110K。串的越多，加的数值呢就越大。前面讲的呢，这个就是电阻的这个串联的关系啊。然后呢，回头我们再看一下电阻这个并联，还是这两个物品。然后并联呢，就是让它们这个首相连，尾尾相连首相连，尾尾相连。并联呢，它是一个什么关系呢？并联的这个值是不是会发生变化呢？怎么变呢？这里啊，电阻的这个并联啊，它是有一个这个公式的，有一个公式。这个公式呢，我们在这儿可以在这个书本里面去看一下。这公式在这儿，这是串联的这个公式 ，R 总等于 R1 加 R2有多少我们就加多少。然后电阻这个并联呢，就是让它首相连，尾尾相连，那么这样相连。然后它也有一个公式公式呢是 R1， 那可能
，R 总分之一等于 R1分之一加 R2分之一。这个就感觉到比较复杂，但是呢，我们把它想的简单点啊。比如说吧，刚开始这个就是75分之一加上75分之一吧，这么来算，那就等于75分之2，对吧？那75分之2要等于多少呢？ 37.5分之一，所以说 R 总就等于多少呢？ R 总就等于 37.5。那么这么一来呢，你发现我们现在要来测它，大概就等于多少呢？等于 37.5 左右。所以说这里呢，我们就有一个简单的结论，就是电阻越并就怎么样呢？越小电阻越并就越小，小到多少呢？这就是公式。回头我们在讲其他的单元电路的时候再来说。好，测一下它的值。36.7接近37嘛，接近37。两个，这里有个简单的内容啊，就是两个同样大的电阻并了之后呢，就是它的一半。比如说 1K 和 1K 并起来，这样呢，这就是两颗并起来，就是它的多少呢？就是它的一半。那么这样并起来就是 0.5K， 对不对？如果说三个电阻同样大的这个电阻并起来呢，就是它的1/3，就是等于 0.33K， 对吧？10个呢就是1/10，如果说并了10个一样大的，那就是1/10，就是 0.1K。但是如果说不规则的呢，我们就要通过这个计算的方式来计算。总之我们要知道越并越小，小到什么程度呢？小到比最小的一个还要小。记住这个就可以了。比如说这个通路里面，我们在并的时候呢，并了一个1欧姆的电阻上来，并了一个1欧姆的，那么电流在流经的时候肯定会优先经过这个没有阻碍能力的这个电阻先走，对吧？这个就是我们的电阻的并联。但是其他的这些还流不流电呢？肯定会流电的，只不过流的比较少。那为什么越并越小呢？因为电阻它可以通过这一条往下流，那这个就跟水一样这个就跟水一样。好，我们这边给它一些水，那么这儿呢有一根水管，这一根水管呢阻碍的能力是最小的，它可以流水，比如说我们给它50，然后呢这个它还在通水，这个还在通水，这个还在通水，所以说合起来了之后呢，它的阻碍的能力它实际上面是变小了，出水量变多了，对不对？因为它还可以出5，它出3，它出2，这样它还加起来还有10，那么总共它就能出60，对吧？那如果说是单纯的一个，那么只能出50，这个阻碍的能力就大。我们越并出水的能力越强，所以说它阻碍能力就越小，记录好就可以了。这种东西潜移默化的到后期呢自然会理解一节课里面理解不了的情况下，咱们这一节就把这个电阻的符号、单位、测量、点位图、原理图、实物图等等我们都学习了一遍。下一节我们讲电阻的这个运用，在主板里面起到一些什么样的作用，损坏了之后该如何去替换修复。大家好开始我们的这个第7节。今天我们还是这个电子元器件之电阻。回顾一下，我们昨天这个讲的是电容电容的这个认知、测试、作用。那我们这个电阻呢一样，它也需要有这么一套的东西。首先我们还是从这个书本里面去看一些文字性的东西。
然后再去看实物，然后再去看点位图、原理图，以及了解它的这个特性。上面的这个不用管。然后这儿写了一个电，然后呢，我也后面要跟着一个这个电阻。那它的一个定义是什么呢？就是通常啊，我们把阻碍电流流动的器件称之为电阻器，方便呢把它称之为电阻。这个东西呢，就相当于打个比方我们有一根自来水管这个自来水管呢，本身在购买的新的时候，它呢是畅通无阻的，对吧？你这个铁的这个自来水管，你说用了10年8年之后呢，你会发现它的水流它不比以前了，为什么呢？因为它生铁锈了，所以说它里面就会对水有阻碍的作用，那么就称为水阻那我们呢是对电流动有阻碍的器件，给它称之为